我现在是在浏阳烟花之都啊，看看我身后这烟花。今天我又要给你们放烟花了。这烟花有大有小，有各种各样的颜色，金色的、蓝色的、红色的等等。到底是哪一个好？晚上我们一起见证。每一款烟花都是精心挑选的，每一款烟花都有特殊的意义。我们等会儿会把这个意义解读给所有的粉丝。第一个烟花就是繁星点点，每一个人在2026年都能达成你的心愿。燃放组准备。哇，这个真是漂亮！你们许下每一个心愿，我相信在2026年你们一定能够实现。我们下一个烟花是鸿运当头，希望你在2026年能够鸿运当头，步步高升。鸿运当头，准备点火！哇，是不是？对。这到底是专业的。这才是鸿运当头。哇，这太震撼了！和谐是拉扯又如何？你坠落，照亮你，然后怎么？夜空的我，你划过，照出你的轮廓。我所烟火，你坠落，人不破。我坠落，我坠落，在夜里一层烟火。这才是鸿运当头。哎呀，这情绪全部封锁，守着你给的承诺。所有我，你坠落，照亮你，然后散落。和现实拉扯又如何？不是路，将情绪全部封锁，给你承诺。所有我，你坠落，照亮你，然后散落。夜空的我，为你划过，照出你的轮廓。我所烟火，你坠落，这么狠吗？你不看我，有多脆弱，有多失落。鸿运当头，大家看得过不过瘾？太震撼了！下一个生命之树，哎，我们所有人，无论你处在一个什么样的年龄，我都希望你有一颗年轻的心，就像这棵大树一样，生生不息，长青不老。生命之树，点火！
绿色的。哇，这个也要，这个太惊艳了，这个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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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这是绿色的，这么久，太漂亮了！哇，还有，哦，这是个彩虹桥，就象征友谊。我们常说，家有一老，就有一宝，所以我们长期年轻人在外面工作，我们总是会，跟家里的父母聚少离多。我们总是想着过年的时候会回去给他带一个什么礼物。我告诉你们，陪伴才是最好的礼物。下面一个烟花是叫健康吉祥，点火。银色的，哇，这上面这还能拐弯。哎呀，这个好看的不得了啊！好笑啊！哈哈，这简直到了外星球了。这个太好看了。这个真好，这个健康吉祥。哇，这个真是，这都看中了怎么办哟？下一个紫色系，紫气东来，祝福所有的人福气满满，2026运气满满，紫气东来。哎呀，这真叫紫气东。哇，这半边天呐！哇，这个好看，这个好看，这个设计的。这现场手机好很多。
下一个橙色系烟花，心想事成，希望你2026年开门大吉，心想事成。这反应快的很。这每一个都不能少。这每一个都不得了，我最喜欢看这种，就像个流苏一样，不停的往下掉。这整个半边天都被照亮了。下一个烟花，金色系，代表是灿烂辉煌。这个主要送给我们做生意的朋友，希望2026年就成为你灿烂辉煌的开始。来。这整个天都亮了。我们今天还有最后一个烟花，七彩祥云。这真正七彩祥云。这是正宗版七彩祥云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。韦总，新年好啊！那是这样。今天到你这来测试新杆子名将5。你敢到我这里来？我现在的鱼都换成很大的了。很大？不是以前的大吗？都是20斤起步的。上几天还上了一个100加的。100加的什么鱼啊？大青鱼、大鲢鳙都有100加的。鲢鳙有100加的？那我就在你这测，在你这里过了关才算过了关。那你今天带了多少只杆子过来？杆子就带2只啊。带2只，你要小心一点是吧？用多大的线组？线组最小的要7+5。那就7+5先干着，不行再换，可以吧？那你要小心哦。小心，我先试试。今天还是用7面的杆子啊。这是一个挂动力3吊牌，这个杆子的 T110G M40X M46X， 舒服。最喜欢这种 Q 弹的感觉，看到没有？这个7面的才260多克啊，但是这个 Q 弹这种弹性和这种韧性是相结合的。看看这里能不能把这个大鱼给干上来。韦总说鱼很大，起步的7+5，我现在就按7+5试试，看能钓多大的，不行再加8+6。这要刹车。这杆子的抛头给人感觉就是你抛到一半你要刹车，它 Q 弹，可能是 M46X 的那个原因，往前直送的那个饵直往前送，直接就笔直到那个位置了。
这抛投很轻松。来了！哇，好吓人的一口啊！这个旗杆极有劲的，擦！我发力了！哇，这扎的好深呐！哦，不小。哎呀，我天！我真好大，这鲤鱼，好大劲呐！我这个大劲，这得搞2只手。你起，滚！这个大劲啊，这是！哦，他这放鱼太猛了。好大劲啊，这鲤鱼！哇呀！哎呀，哇！终于把这个力卸下去了，受不了了！哇，连用！好，快点帮他抄一下！哎呦哇！才这么大，好大劲啊！这里的鱼，哇，还有劲！你看这，真小心钩子打到头了。哇，这里鱼真是有劲！招！我靠！劲大，这鱼劲真大！哇，那边去找，来一块！哎呦，累死我了！我靠，这鱼劲真大啊！看它这皮毛极好，它的鱼皮毛像野生的啊，正口这个位置。哇，这第一条啊，这鲤鱼好有劲呐！拉上来也下去了，拉上来也下去了，拉上来也下去了，水深，力气真大。这看控鱼是控的真好。来了！哎，赶快换个手，右手有劲一些。哇，这个大一些，脑袋出来了。哇，这个大一些，沉。哇！哎呀！不要往前面去了，我掉个头。
呦，哎呦，我靠！拉不动。哎呦，我天！杆子往下走。哎呀！哎呀，两只手搞不动了。哎呀！我马上就把杆尖子拿水里出来。哇！哇，这个肯定，这个太险，快换到这个位置来。哇！哎呀！让一下，你别动。哎呦，让一下，我又砸下去了。哇！这鱼怎么这么有劲呢？那这个，哇！哎呀，这钓下去真累。这把过年吃了几斤肉，长了几斤肉被他搞的。来，准备来，徐人搭桥了，这条过40了，过40了。哇！你一抄子就抄的，听到没有？哎呀我，哎呀手酸，可这条大，哇！这40把都不止，哎呀手好痛啊！这条真长，哎呀我靠，这真上载人，把这上载人都拉裂了，这拉了裂这他个口子这。我，哎呀，多少？这个剩最多乘30，太够了30。总结一下啊，这个杆子，首先第一抛头，那是指哪儿打哪儿，而且往前送的这个感觉。虽然这个台子有点高，但是我全程都是坐抛，你看我的线有多长，这么长的线，起杆有很大的声音，坐抛很流畅，就这个杆子的抛头非常好。而且由于有那个 M46X 的加持，所以它那个 Q 弹的这个感觉非常好。你看上去就这么弹，中了鱼以后它也感觉到很硬。这杆子属于轻硬挺那种类型啊，所以从控鱼、抛头等强度各方面，那都是非常好。至于这个涂装，那就是你喜欢就喜欢，这个和那个名将级2代那个涂装差不多的啊，这个有立体的这个祥云的那种感觉。就测试到这儿，下雨了又冷，然后38号晚上上市，38号晚上7点半，我们直播间不见不散。哎呀，这可以吧？兄弟们，开始抽莲蓉了啊！看看后面多少人。今天来的是江西鄱阳的乐安河，2026年的第一次又交给他了，马上开搞。这江西的钓友啊，都是高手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一来一看，整个这条河，这里是一个大回弯。一般的，你想一个河，它这样流这个回弯这里，那个地方它肯定的水的流速慢一些，然后那个鱼它在那里待的就多一些，然后你钓起来也好钓一些。一寸长一寸强。今天用一个7.5米的名将5，主线是6号，子线3.5号的5号绣。这个浮标是之前6.5克的啊，万一有大家伙呢？听说这里白鲢很大的。这个季节这个饵不适合上太大，而且也不能太干了，要让它因为它的流水，让它走，有可能一小口你就打，很小的口，有时候往上顶你也可以打，这个时候
走你！哎呦！哎呦，这口太小了，白鲢，一个小白鲢没有打中正嘴，结果就逃了。这个季节这种不打中正嘴情况比较多啊，水温太低了，它不好吃。但是进窝了。又来了！哇，这个好大呀，这个毛重的，这个危险的很呐、哎，2026年的第一条野生鲢鳙，搞一条，10斤可能没有，7、8斤好宽。第一条啊，白鲢。现在这个季节钓这个白鲢，第一水不能钓深了，你钓深了几乎都是衬线的。第二就是小口都要打，你认为那个口很小，实际上它就吃的，因为这个白鲢它本来嘴就小的，就这么大，你饵上的就跟它差不多大，它又这个水温太低了，它嘴又不完全张开，它张一点在这里，就这样一打就打中，勾一点嘴皮，有时候也勾中身子。所以脱钩啊什么都是正常。哈哈哈哈！又来一个，哈哈！哎呀，这个台子好晃！哟，看到没有？嘴里一个，看到没有？掏！哈哈，又一个这，我银闪闪的。一般的这个季节都是白鲢多，花鲢少。即使要到了花鲢，它也是到下午去了，气温高的时候。但这个白鲢呢，它现在上的挺高，我们一般都钓1节多深，但是它动作会很小。你别看它动作很小，也可以打，打的还可能就是正嘴，因为水温太低了，你想等那个很大的动作，几乎等不到。但是到下个月就不等了，那就是哈哈，走你！点，哈哈，我说点吧，又中了。这个小个嘴巴看到没有？正嘴的小嘴巴，劲大的很。我跟你讲，这些野生的家伙。又来一个，我超跑来了！这一条鱼珍贵的很，我真是服了你。你这没那个技术啊，你这是抢抄啊你！我看得起来，直接抄子线嘛这。这，年纪大，眼睛又小，就对不准光，他摸的就这一招，子线通弹的，抄一条。哎呦，这个危险！
危险！我的天！哎呀！不能落啦，兄弟们！哎呀，这老妖！我靠！哇，屁股抬起来了！哇，腰拉的好痛啊！这一条，不着急，不着急。哎呀，这个季节的白鲢呐，全身都是口。这条可以吧？哇，长得真是俊。这杆子真是弧线呐！我的天，拉成这样了，你但凡松就把火就跑了，你一定要攻住它。来，哇，又打中了！哇，天哪！你一直播它又没了。真爽啊！这声音，慢一点啊，正嘴，不敢抽了，抽，又到手一个。哎，这江西是真过瘾呐！这正嘴这12点。我的马上迁户口到这边了，鄱阳，这又搞一个，哎啊，又中了！我的个天哪！啊！哎！老妖，黑山老妖啊！那万一就别人当场二虎了。对，你看现在风一停，那个水就走得慢了一点，因为这个鱼它不是一下去就抢，还没到那个季节，走得慢一点，它吃的机会就好一些，明显就钓得好一些。连竿呐，这3月份打连竿，别人怎么受得了？哗进来了，有可能。哇，这个不小，这个不小，有可能哗，就算不是哗也不小。哎，这个是像花的，大黄啊！哎呦，花了，是花了吧？花的，有鱼。那武汉拿2虎的又来了。他鼓泡泡了，哎呀，老王快老王！哎呀，老王！我靠！哇靠！这大个白脸！这个超多一点劲没事啊。哎呀，这个大，好过瘾呐！这江西。又来了！我的个天哪！这今天
这个危险！哎呦，危险！我估计我今天被它掉到水里去了。我的个天哪！哎呀，这估计在肚皮腋下。不能抓线的，一抓线就不脱钩了的。来，第12条。9点钟开始的，钓了1点多，现在看看我钓了多少鱼。这第一次开张的还蛮好。来哟，可以吧？你起过来吧，这，来，你就把这里抬着啊！哎呀，这可以吧？一共16条，不过都是白鲢，一条花的没钓着。天气一暖和，这里花的大得很啊！好搞，江西好搞。来，我们鱼还是放了啊，长大一点，再让江西其他的钓友钓出去。看到没有？开心了，看到没有？这知道要放它，开心的很。它马上就翻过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这走。